我曾以为10几年的青梅竹马抵得过世间万物，直到卢琼华出现，我才明白什么叫青梅抵不过天降。今日这场马球赛，彩头是我已故姨母的亡物，我必须要得到它。令仪，你太争强好胜。怀哥哥，你别怪姐姐，都是琼华不好。琼华不该想要那只步摇的，只是那是琼华第一次见这么好看的首饰。那是他第一次见，那分明是我亡故姨母的遗物。自从卢老先生临终前将他托付给楚怀，楚怀就变了。琼华身子弱，我先送他下山，一起在寺里等等。令仪，你什么都不缺，就让给琼华吧。恩师所托，我不敢违背。10年深情，竟抵不过一个刚出现的外人。许小姐也太小气了，卢姑娘不过是个孤女，让着她点怎么了？就是，土世子都有君子心风，他怎么偏要跟个无父无母的可怜人计较？你听到了吗？大家都在看着你，堂堂尚书府千金，何苦为难一个孤女？不过是一只步摇，你让给他，这马球赛的彩头便算琼华有。楚怀，你是不是忘了，那彩头是我姨母的遗物，我凭什么要让？怀哥哥，算了吧，姐姐不喜欢我，我不要了。只要哥哥以后不生琼云的气就好。琼华拿着。令仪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，为了这点小事斤斤计较。你的腿回去抹点药便好，我送琼华回府。我一直以为我在他心里是特别的，原来我只是个他用来彰显仁义的垫脚石。这种委曲求全的日子，我一天也不想过了。小姐，你在干什么？大庭广众之下撕毁衣物，成何体统？楚世子这声教训，令仪受教了。既然世子要全你那恩师所托的大义，那这步摇就当是我施舍给卢姑娘的见面礼。许令仪，你胡说八道什么？楚怀，这浑水我不烫，回府。小姐，楚世子太过分了，怎么能为了一个外人亲手伤你？他不仁，就休怪我不义。回府告诉母亲，国公府的婚事作废，河东裴家大公子裴旺的陪亲，我嫁。令仪，你的腿好些了吗？我这半个月公署事忙，又要安置琼华，实在抽不开身。事忙？满京城都知道你这半个月天天陪着卢琼霞逛灯会、买首饰，连他叔父家都被你亲自去敲打了一遍，这就是你的事忙。很好，不劳世子挂心。你还在为马球会的事置气？老师临终前嘱托过我，要好好照顾琼华。她一个孤女无依无靠，我对她只有兄妹之情，你不要多想，更不要失了大家闺秀的气度。我没有多想，今日我有些乏了，世子请回吧，我腿脚不便，不送了。许令仪，你究竟要闹到什么时候？小姐，这是夫人备下的嫁妆单子，让奴婢拿来给您瞧瞧，说是没问题，咱们府上就要开始准备3个月后的大婚了。原来是在这里等着我，拿嫁妆单子来敲打我，想用成婚来逼我冷落琼华，简直不可理喻。令仪，你以为用嫁妆和婚期就能逼我妥协吗？这不是……我早与你说过，恩师重托，不敢有望，你也不必用这些小手段来拿捏我。令仪，琼华的婚事安排好之前，我是绝对不会成亲的。你若真想嫁入国公府，就先收起你这善妒的心思。世子为了恩师遗孤，连自己的终生大事都能搁置，实在让人敬佩。世子高义，这不结亲的决定，当真是极好的。卢小姐，
这块浮云锦是人家半个月前就定下的，小店真的不能卖给您。您看别的料子行吗？怀哥哥，可是我只喜欢这一个颜色，作家一定是极美的。大半个月不见，原来是带着你的好妹妹出来买嫁衣料子了，真巧，我也来拿我的料子。哎呦，许小姐，您可算来了。婉宁，你看这颜色，用来做我大婚的盖头，是不是再合适不过了？那是自然，咱们令仪定下的东西，自然是最好的，哪是别人说抢就能抢走的。令仪，琼华她初来京城，真的很喜欢这块料子，你能不能大度一点，先让给她？你若想要，我改日再寻更好的陪你便是。让？拿我的东西去做人情？你以为我还是以前那个任你拿捏的许令仪吗？人人都说辅国公世子是君子，那君子不夺人所好的道理，想必世子应该比我懂吧？许灵溪，你非要闹得这么难堪吗？姐姐别生气，既然姐姐这么喜欢，我们就别争了。怀哥哥，只要嫁的人是你，琼华用什么料子都是无所谓的。令仪，我知道你这段时间为什么闹脾气，你放心，琼华只是平妻而已。平妻？他居然堂而皇之的当街说出要娶平妻，我从前到底是多么卑微，才能让他面不改色的对我说出这种话，觉得我会接受这种奇耻大辱。琼华家世不显，在京中寻不到好的夫家，你知道的，老师对我恩重如山，我不能辜负他的遗愿，只有把琼华娶进国姑府，我才能护她一世周全。我已经同母亲商议过了，待琼华进门安置妥当后，我便去尚书府向你家提亲。你依旧是国公府未来的当家主母，他越不过你，你何苦非要跟他过不去？楚怀，你是不是脑子进水了？连正妻都没过门，就先让平妻进门，你想什么美事呢？我们令仪可是尚书府千金，他已经和既要全自己尊师重道的大义，又要嫌弃孤女家世不显，还要拿我尚书府千金的身份来撑你国公府的脸面，真以为天底下的好事都被你楚怀一人占尽了？既然卢老先生对世子恩重如山，世子就不该委屈了卢姑娘做这见不得人的平妻。世子何该八抬大轿娶卢姑娘为正式嫡妻，一生一世一双人才对。我在此祝二位百年好合。7月流火，辅国公世子给恩师遗孤下聘的消息，成了满京城最热闹的谈资。128台聘礼如流水般招摇过市，人人都称赞楚怀有情有义。小姐，辅国公府那头都快把那平妻吹上天了，摆明了是踩着咱们尚书府的脸面作秀。外面的事与我何干？传我的话，日后与那两人有关的只言片语，一律不准带进这院子。楚怀，你的深情人设爱演给谁看便给谁看，我许令明的凤冠霞帔，只为真正值得的人而穿。8月初3，秋风微凉，桂子飘香，河东裴氏的聘礼浩浩荡荡地抬进了许家大门。小山留意那远的相遇。早跟嫂嫂说过，咱们令仪只要见了旺儿这模样，什么楚怀赵怀的，保管忘得一干二净。这丫头从小就爱看俊俏公子，怎么成了大姑娘，还是这般看吃了的模样？令仪，我来娶你了。8月20，我十里红妆，风光嫁入裴府，而此时楚怀正陪着他的平妻在江南祭祖，对京城的消息一无所知。许令仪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他们从江南回来，竟直接跑来了裴府，看来是真不知道我已经成婚的消息。这下有趣了，我在这里有什么奇怪的吗？
你可是在此处等你姑母？原来是这样，那如此说来，许姑娘也算是裴大人的表妹了。不过这继母家的表妹到底算不得正经亲戚。许姑娘尚未出阁，还是少来裴府走动的好，免得别人说你想攀高枝，惹人闲话。我与夫君今日是来拜会裴大人的，你在这实在不方便。哦，我要没记错的话，卢姑娘还未出阁时，可是堂而皇之的住在国公府的。论起惹闲话，谁能比得过你？夫君，我也是为了姐姐的名声着想，她怎么这般不识好歹？他跑到裴府来，难道不是为了打探我何时回京，故意留在此处等我？现在还在琼华面前逞口舌之快，处处针锋相对。徐灵一，你非要和琼华过不去是不是？你要是再如此，休怪今日家里怎得如此热闹？裴王向来治家严明，最重规矩。徐灵环一个未出阁的女子在此喧哗，定是惹他厌烦了。若真被当场赶出去，连国公府都要跟着没脸。裴大人下朝了，许姑娘也是不懂事，仗着姑母是裴大人的继母，便不知分寸的在府中待客之处大声喧哗，惊扰了裴大人清静。许姑娘，这就是你的不对了，还不快向裴大人赔个不是？你一个未出阁的姑娘，若是被裴大人下令赶出去，尚书府的脸面可往哪搁呀？许令仪，还不快退下，别在此胡闹！夫君，今日下朝怎的晚了些？又给我带了什么好吃的回来？夫君，不可能！她10年来满心满眼都是我，怎么可能嫁给别人？对，她一定是为了气我，故意找裴王演的这出戏。她怎么可能舍得放下我？令仪，别闹了，这种玩笑开不得。你若生我的气，我向你赔不是，你怎么能用自己的名节来？世子是不是有意想症？楚世子，不请自来擅闯裴府便罢了，还敢当面出言辱骂我夫人，你当裴某是死的吗？你那日在庆典嫁妆，那时定下的婚事，根本不是在逼我，而是河东裴氏。难怪你对我娶平妻无动于衷，原来是早就攀上了高枝。楚怀，收起你那副自以为是的嘴脸。我早就说过，你要娶谁与我没有半分关系。倒是你，一边想着娶恩师之女全你的大义，一边又嫌弃她家世不显，配不上做你国公府的当家主母。弄出个还未娶嫡妻就先有了平起的天下奇葩笑话，你还想着要我忍气吞声嫁给你，真是既要又要，恨不得天底下的好事都被你一人占去才好。你也不想想，我堂堂尚书府千金，凭什么就非得嫁给你这种虚伪小人？他怎么敢这么骂我？从前连一句重话都不舍得对我说，凭什么他现在满眼都是裴王？我都说了，我只把琼华当妹妹，你为什么就是不能理解我呢？理解你，好啊，天底下穷人那么多，世子也理解理解他们，把国公府的田地财物全给他们分了吧。许灵溪，你刚才到底喊的什么？世子不知吗？我们上个月便已成婚，世子如今该叫我一声裴夫人才是。送客，传话下去，日后辅国公府的人不得踏入裴府半步。今日楚怀的出现，定是扰了他的心情。还好，此时此刻，他真真切切地睡在我的身侧。楚怀那个蠢货，霸占了他10年，却不知珍惜。而我，从前连做梦都不敢奢求能拥有他。令仪，你不知道，为了能正大光明站到你身边，我究竟等了多少年。
这些年来，我总是反复做一个可怕的梦，那梦境真实的宛如我亲身经历的另一重人生。梦里我晚了一步，她嫁给了楚怀，却被那吃人的辅国公府一点点榨干了所有的鲜活。梦里的她被逼着容忍楚怀的大义，冬日落水毁了身子，子嗣艰难，只能眼睁睁看着别人鸠占鹊巢。不到30，便郁郁而终。若当年娶她的是我，怎会让她受此等委屈？求菩萨大慈大悲，哪怕折我阳寿坠入阿鼻地狱，只求再给我一次回到过去护她周全的机会。主子，辅国公府那边有动作，楚怀命人偷偷买通徐府的旧仆，想给夫人递信，被咱们的人截获了。楚怀，你这自视甚高、虚伪至极的废物！那个梦魇里你将他逼入绝境，如今在现实中，你竟还敢像水蛭一样贴上来恶心他，不计前嫌，你也配提这4个字？这一世，谁敢动他，我便让他死无葬身之地。我来吧。怎么起个身也能扭到腰？还不都怪你！白天见完楚怀，你就一直闷闷不乐，我急着起来寻你解释，这才扭到了。我早就不喜欢楚怀了，我很小就认识他，一直以为他如大家所言那般君子端方，直到卢琼华出现，他3番5次让我受尽委屈，我才彻底看清，我从前喜欢的不过是自己给自己编织的一个幻影罢了。幻影破了，那份喜欢便也烟消云散了。你休要再瞎吃飞醋。他竟真的将那段过去彻底放下了，他心里只有我。他……抱歉。那你白天里回尚书府寻岳母，可是说了些什么？我就是去同阿娘说，我们成婚数日，你却一直不与我圆房。岳母怎么说？阿娘说，夫妻之间最要紧的就是坦诚相待。夫人真晦气，门房刚抓了个鬼鬼祟祟的闲汉，说是辅国公世子塞了重金，非要他把这信偷偷递给您。楚怀这人是不是疯了？都被裴旺赶出去了，怎么还阴魂不散的来恶心我？令仪，你嫁给裴旺定是赌气之举，我绝不信你会轻易抛下我们10年的情分。我近来相看京中贵女，竟无一人如你这样懂我。只要你肯与她和离，我愿不计前嫌，迎你入府做我的正式嫡妻。不计前嫌，好大的脸！明明是他想拿正妻之位去攀附权贵，结果被京中世家当成了笑话，四处碰背。如今走投无路，竟觉得我还能回去做他的垫脚石，真是自负到了极点。无耻，太无耻了！自己娶不到高门嫡妻，就想哄骗夫人和离，奴婢这就把这脏东西丢进火盆里烧了。烧了？这么感人肺腑的信，烧了岂不是辜负了楚世子的一番深情？那夫人的意思是？琉璃，去坊间找10几个代写书生，把这封信一字不漏地给我抄写100份，然后全给我贴到京城最繁华的布告梁上。我要让全京城的人都看看，这清冷出田的辅国公世子背地里是何等不知廉耻。这辅国公世子往日看着清高，竟是个斯文败类，吃着碗里看着锅里，劝人家裴夫人和离，连不计前嫌这种屁话都说得出口。可不是嘛，满京城谁不知道他被各路权贵拒婚，这是娶不到高门嫡妻，又想把尚书千金回来当垫脚石呢，真不要脸！你糊涂啊！你这封信一贴，咱们国公府的100年清誉全被你踩进泥里了。如今这京城哪个正经人家还肯把女儿嫁给这等寡廉鲜耻之人？徐令已经这般绝情，把信公之于众，他就不怕沾染一身腥吗？他这是要将我彻底毁了。母亲，儿子也没想到他会这般恶毒，不留丝毫情面。闭嘴！你还嫌不够丢人吗？我看你这世子之位都要保不住了。
母亲息怒，您喝口茶顺顺气。此事怪不得夫君，都是许令仪心思歹毒，见不得夫君好。就是这个上不得台面的丧门星，若不是他死皮赖脸要进门，我儿怎会沦为全京城的笑柄？如今还敢在我面前惺惺作态！滚出去！给我都滚到院子里罚站立规矩！雨不停，你们不准踏屋檐半步！裴望因政绩卓著，连升2级，我也随之得了1品诰命。凭什么他能做风光无限的诰命夫人，我却要在国公府日日罚站挨打？我不好过，你也休想痛快。今天我非要撕下你这层虚伪的面具。见过裴夫人，夫人如今位高权重，定是看不上我们这些贱命了。只是那日信件之时，夫人何必下那般狠手，害得我在府中日日被婆母折磨，生不如死。求夫人大发慈悲，放过我吧。放过你？你算个什么东西？哪里来的安杂泼财，敢在我的眼皮底下拿脏水泼我女儿？今日非撕了你这层狐狸皮！卢姑娘这话好没道理，你家那世子不要脸面，写安撒信纠缠有夫之妇，我家令医不过是替他扬扬名。怎么？他国公府叫自己不知廉耻的儿媳，倒成了我女儿仗势欺人。你一介不入流的平妻，也敢在1品告断夫人面前攀扯？我柏林崔氏的女儿从不受这等下作的污蔑。来人，把这丢人现眼的东西给我拉开，免得污了我女儿的眼。凭什么许令瑜能被这样位高权重的男人护在手心里，我却要在国公府日日受人搓磨？我今日就算毁了名声，也要跌进你怀里。只要让许令瑜看到我与你继父相亲，我倒要看看他还能不能继续得意，恶心死他！哎呀，裴大人当心！来人！这位夫人举止放荡，有失体统，立刻将人捆了，送回国公府，交由楚夫人好好管教。裴望，你竟敢在朝堂上当众揭穿我户部账目的漏洞，不仅让我颜面扫地，还害我被皇上连降3级，沦为全京城的笑柄。都怪许令仪那贱人毁我名声在先，裴望落井下石在后，我堂堂辅国公世子，何曾受过此等奇耻大辱？夫君，你看看裴望和许令宗是怎么羞辱我的，他们竟让侍卫把我绑着送回来，你要替我做主啊！做主？你还有脸替裴望？若不是你在外面招摇惹事，我岂会被裴望盯上？替你做主，你还有脸哭？若不是你不知廉耻，跑去侯府招惹裴望，他怎会在朝堂上死咬着我的差事不放，害我连降3级？我怎么娶了你这么个丧门星？连降3级，你被贬官了！连降3级，那我这辈子还有什么指望？我忍气吞声受你母亲搓磨，不就是图你有个大好前程吗？现在你竟然成了个被贬的废物！你自己没本事，在朝堂上斗不过裴望，凭什么把气撒在我头上？裴望随便一出手你就翻不了身，你就是个没用的废物！你竟敢这般同我说话！我怎么不敢？你以为你还是那个风光无限的世子吗？早知你是个连官都保不住的窝囊废，我当初还不如不嫁。他说什么？他不是口口声声说只要嫁给我什么都不在乎吗？原来全都是为了权势，贱人！恭喜裴大人，贺喜夫人。夫人这是如珠走盘的华脉，已有月余的身孕，胎相稳固。你说什么？他有了？我竟有了裴望的骨肉，老天待我不薄。裴望，我们要有孩子了。来人，
全府上下重重有赏。令仪，你想要什么？哪怕是天上的星月，我也去给你摘来。裴府大摆流水席，裴大人宠妻如命，裴夫人有喜的消息一阵风似的传遍了京城的大街小巷。世子，外面传疯了，裴府今日大摆流水席，说是裴夫人有了1个多月的身孕了。1个多月？她才嫁给裴王多久？她从前明明羞怯地说过，此生只为我生儿育女的，她怎么能怀上别人的骨肉？你骗我，这绝对不可能！不可能，全错了，不该是这样的，她怎么会怀上别人的孩子？10月初，皇后娘娘千秋大寿，满朝文武皆携家眷入宫贺寿。若觉得乏了，便告诉我，我带你提前回府。哪有这么娇弱？丧门星，收起你那副嫉妒的嘴脸，还嫌我们国公府不够丢人吗？令仪，你原本是属于我的，如果没有那场马球赛，如果我先娶了你，此刻满殿风光的是不是我？楚怀，我这辈子毁了身子，子嗣艰难，都是你逼的。那是什么？那不可能是我。令仪他怎么会吐血？不会的，不会的。臣父辅国公府卢氏，祝皇后娘娘凤体康泰，千秋万代。今日我特意穿了这件最惹眼的裙子，定能艳压群芳，让娘娘记住我，把许令仪那个贱人狠狠踩在脚下。放肆！区区一个平妻，竟敢堂而皇之穿正红，还敢在裙上绣玉制的牡丹，辅国公府就是这般藐视宫规礼法的吗？娘娘息怒，是这无耻之蠢妇自作主张，与国公府无关啊！造孽呀！国公府最后的一丝脸面，今日却被这丧门星当众发光了！夫君救我！那是成婚第3年，我在江南寻得的极品，亲手戴在令仪手上的定情信物，那是我的东西，他还带着它，他一定还爱我。姐姐身子弱，这孩子便记在姐姐名下，换姐姐一声母亲。那不是梦，那是我楚怀该有的巅峰人生。对，就是这样。我娶了令仪，又纳了琼华，一家和睦，仕途顺累。我是大启朝最年轻的宰相，这才是真正属于我楚怀的命运。不，这一定是哪里出错了。裴王是个贼，他偷走了属于我的一切。令仪是我的妻子，宰相的位置也是我的，只要我拨乱反正，一切都能回到正轨。错了，全错了，这一切都是错的。令仪才是我的正妻，我是宰相，我是大齐的宰相啊！你们把我的命还给我！一场寿宴，辅国公府成了全京城的笑柄，楚怀更是当众发了疯。不行，令仪是我的正妻，那不是梦，那是我本该拥有的人生，他不能跟裴王走。什么人？不要命了！令仪，令仪，你出来！你是不是也记起来了？你出来啊！楚怀，你失心疯了吗？滚开！这人真是病入膏肓了，宫宴发疯还不够，竟敢半路来拦裴府的车。
楚怀，你若再敢惊扰我夫人，我必当脚斩了你。前世这疯子竟也看到了，他若再敢多说一句，今夜便是他的死期。令仪，你跟我回去，那些错事我都改，我们才是一家人啊！琼华会把孩子记在你的名下，我是宰相，我是当朝宰相啊！撵过去。大人，他又扑上来了！真是个彻头彻尾的疯子，口口声声说什么宰相过继孩子，听着便让人作呕。他究竟在发什么癫？这等荒谬的疯话也说得出口，简直无可救药，多看一眼都觉得晦气。别怕，乖乖，在这里等我。这等脏东西不配污了你的眼。楚怀，你找死！你既也带着那恶心的记忆，便该知道我绝不会再给你半分靠近他的机会。令仪，让我见令仪。楚世子若再敢惊扰我夫人养胎，这颗脑袋就不用留了。他真的会杀了我？那眼神，他绝对会立刻砍下我的头。裴旺那一刀的威慑，并没有让楚怀清醒，反而将他彻底推进了魔怔的深渊。还嫌不够丢人吗？你这个窝囊废，竟为了个怀了别人野种的女人当街发疯！不对，全错了。我是宰相，不该是这样的。我本该是权倾朝野的宰相，令仪本该在后宅死心塌地为我操持一切。现在的一切只是一个巨大的错误，只要拨乱反正，只要让一切回到原点。你看什么看？你已经被贬官了，如今又染上这等疯病，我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才进了你家的门。是他，梦里我娶令仪在先，纳他在后，是他非要在买嫁衣时抢风头，逼走了令仪。只要把这个碍眼的错误抹除，令仪就会觉得解气，他就会回到我身边，我的宰相之位就能回来。你想干什么？你别过来！是你抢了令仪的位置，只要你滚，他就会回来。楚怀为了所谓拨乱反正，竟把主意打到了朝堂上，妄图用弹劾来逼裴旺就范。可惜他找错了对手。圣上，臣要弹劾大理寺丞裴旺，他结党营私，收贿贿赂，更纵容手下当街行凶伤人，实乃朝堂之流。臣恳请圣上触夺其官职，严加查办。只要今日扳倒裴旺，令仪就会明白谁才是真正的赢家。我那些旧部必然会附议。裴旺，你今日死定了！等我夺回一切，令仪必定会回到我身边。跳梁小丑死到临头还不自知，你既急着把辅国公府推向深渊，我便成全你，替令仪彻底拔了你这颗毒牙。圣上，楚大人所言纯属无稽之谈。微臣非但没有结党营私，反倒在近期的彻查中查出了一桩惊天大案。那是不可能，那件事我做的天衣无缝，他怎么可能查到证据？圣上明鉴，楚世子挪用公款，贪墨赈灾粮，证据确凿。这上面清楚记录着楚大人每一笔贪赃枉法的去向，桩桩件件，铁证如山。混账东西！赈灾粮乃是百姓保命粮，你竟敢贪墨，朕看你是活腻了！完了，全完了！为什么会变成这样？我明明该是位极人臣的宰相，怎么会变成一无所有的阶下囚？圣上息怒，逆子犯下滔天大罪，臣万死难辞其咎。
求圣看在老臣戎马一生的份上，饶他一条狗命。楚怀，这便是你狂妄的代价。从你妄图再次惊扰令仪那一刻起，你的死局便已注定，永无翻身之日。哼，死罪可免，活罪难逃。传旨，革去楚怀一切职务，废除其辅国公世子之位。世子之位，即日起由其庶弟楚渊承袭。不，那是我的世子之位。那个卑贱的庶子凭什么夺走我的一切？让我进去！我是世子，父亲不会这么对我的。你从小自诩嫡出，将我踩在泥里，如今你也有今天，这世子之位和这国公府终究是我的了。大哥，多谢你作死。动作这么慢，你是想渴死我吗？果然上不得台面。如今怀儿被你克得连世子之位都没了，你还有脸喘气？还不赶紧水放下，滚过来给我捶腿！老太婆，你欺人太甚！楚怀自己作死成了废人，凭什么让我当牛做马伺候你们一家子神经病？我好歹是富商之女，手里还有嫁妆，绝不能在这个鬼地方被折磨致死。我必须逃！只要有这些银票在手，我逃回江南，隐姓埋名照样能过好日子。这个疯子和这破国公府，谁爱待谁待去吧。你想去哪儿？贱妇，偷我的钱还想跑？若不是你这扫把星蛊惑我怎么会休了令仪？我又怎么会被夺了世子之位？都是你毁了我的宰相命！全都是因为这个贱人。若不是他假装柔弱骗我，令仪的嫁妆还在我手里，我还是风光无限的世子，是未来的当朝宰相。我要打死这个毒妇！左右也是死，我也绝不让你这疯子好过。你自己无能惹怒了皇帝，想把罪名全推到我头上，做梦！你这没用的窝囊废，自己蠢笨如猪，守不住家业，连自己的老婆都护不住，还有脸来怨我？你就是个烂泥扶上墙的废物！贱人，给我闭嘴！我杀了你！你以为姓许的还看得上你？他和裴王夜夜恩爱，你连个野狗都不如！下贱胚子，卷了我楚家的钱财就想跑！我今日就替怀儿做主，休了你这丧门星，把他给我丢出府去！这商户女简直是个扫把星，自从她进门，我楚家就没一天安生日子。如今还想偷钱，赶紧把她扫地出门，眼不见为净！不，我绝不能就这么被休出去。我如今身无分文，若是被赶到大街上，绝对会沦为乞丐，只有死路一条。放开我！我是你们明媒正娶进来的，你这老太婆没资格赶我走！见红了，难道是怀儿如今成了废人，连个后代都没有？若是这贱人肚子里真有楚家的骨肉，那可是怀儿唯一的指望啊！这位娘子已有2月身孕，可惜跌撞太狠，孩子没了。我楚家唯一的金孙就这么没了，全怪这丧门星！国公府如今已是风雨飘摇，绝不能再传出打胎闹事、惹人笑话的丑闻，必须赶紧把他弄走，掩盖这桩家丑。来人，把他给我拽起来，连夜塞进马车，送去城外苦修家庙，让他绞了头发，
日夜跪在佛前，给我那未出世的孙儿诵经赎罪，到死都不许踏出半步。母亲，我身子还虚，连夜去那等苦寒之地会没命的，求求您开恩呐！堵上他的嘴，赶紧弄走。楚怀一定能救我，我刚刚失去的可是他的亲骨肉啊，他绝不会眼睁睁看着我去送死的。夫君，楚怀，救救我！我没了咱们的孩子，你快让他们住手！令仪，我的令仪才是最好的。若不是外面那个恶妇，我的世子之位、我的宰相命，还有令仪的嫁妆，全都是我的。我要把令仪画下来，他一定会回心转意的。令仪，你看这眼睛画得多美，等我画好，我们就和好。楚怀，令仪如今胎相终于稳固，看着她这般恬静安好的模样，我便觉得哪怕倾尽所有去守护也是值得的。我绝不会让任何人打破这份宁静。主子，属下查明，楚家那卢琼华被送去家庙前，曾暗中花重金雇佣了一批城南的地痞流氓。他们原本计划在夫人明日出行的必经之路上设伏，企图惊马闹事，谋害夫人。这毒妇当真是不见棺材不落泪，自己作恶多端，落得那般下场，竟还敢把脏手伸向我的令仪和孩子。那些地痞如今在何处？已全部被属下暗中扣押，听候主子发落。大渊边关正缺苦役，把这些拿钱害命的杂质连夜全部押送至极北边疆充军，让他们去冰天雪地里为国出力，好好赎罪，此生都不必再回京了。遵命。主子，此事险恶，是否需要告知夫人一声，让夫人日后出行也好多加防范？不必了，这些肮脏事，别脏了她的耳朵，我来扫清即可。我是大渊未来的宰相，群臣都得跪拜我。陛下正看着我，我必须展现出绝世才华，让他们见识见识我楚怀的厉害。臣楚怀有本要奏，臣此篇治国之策，定能保大渊百年繁盛。众卿家还不快快拜服！哟，快看，这不是昔日那位清高出尘的楚世子吗？怎么如今像条赖皮狗一样被关在柴房？什么世子，早就是全京城的大笑话了。为了个恶毒商户女，把财神爷原配逼走，如今家底败光，连脑子都坏了，天天在这儿做宰相梦呢，真是自作孽，不可活。令仪最喜欢这只点翠步摇了，只要我把这无价之宝送给他，他一定会原谅我，一定会带着十里红妆回来求我宠爱他的。令仪，你看，我给你赢了步摇，你戴上一定极美。别闹脾气了，快跟我回家吧。令仪啊，你有了身孕是裴家大喜事，可这怀胎10月，身子重了，如何能伺候好家主？男人嘛，身边总得有个知冷知热的人。这是我娘家侄女，最是温顺，留在裴旺身边做个通房妾室，也能替你分忧，不是？手伸的真够长，竟敢打着长辈的旗号往我房里塞人，真当我是任人拿捏的软柿子。今日若不立下规矩，日后这裴府岂不是乌烟瘴气？三姑的好意我心领了，只是我裴家家规森严，第3条明训，无故纳妾者，停发月阴，杖责30。三姑这般撺掇，是想让家主受罚，还是想蔑视家规？来人，请家罚！你竟敢拿家规压我！我可是宗族长辈！你这个妒妇，怀了孕还不让夫君纳妾了！压你又如何？敢趁我不在跑来欺辱我的令仪，还敢塞脏女人来恶心她，简直是找死！你疯了！快放开我！我裴旺此生唯许另立一人，再有妄言塞妾惹我夫人不快者，直接逐出族谱，滚出裴家！凭什么？我堂堂侯府嫡女，
本该风光无限，却要在这里日日吃残羹凉阳，受尽这帮老泼妇的毒打折磨，都是许灵仪那个贱人害的，她毁了我的一生。装死是吧？赶紧把这水喝了，不然今晚又要你脱层皮。师太息怒，我喝，我这就喝。必须逃回京城，我就是死也要死在京城。徐灵仪，你如今怀着孕，高高在上做你的陪父主母，备受宠爱，而我却像条丧家之犬。老天何等不公，我绝不让你如愿。徐灵仪，我就算下地狱，也要拉着你垫背。我活不成，你也别想好过。城外流民涌入，鱼龙混杂。我既然出面施粥，就必须布下天罗地网，绝不能让心怀叵测之徒惊扰了百姓，伤了我腹中骨肉。你这虚伪的贱人，凭什么受人敬仰？我今日就要豁出这条命，剖开你的肚子，让你生不如死！放开我！你们这些低贱的狗奴才，瞎了你们狗眼！我可是国公府的少夫人，出世子的正妻！国公府少夫人，国公府早就把那个声名灵藉的毒妇休了，哪来的疯婆子敢冒充官眷，还带凶器企图惊扰裴夫人？来人，把她给我绑了，打入大牢，听候发落。是。怎么会这样？我本是高高在上的侯府嫡女，如今却被褫夺身份，永远驱逐出京，发配极寒之地。我完了，我这一生彻底完了。老实点儿！敢在天子脚下持刀惊扰夫人，皇上留你一条狗命，已经是法外开恩了。快走！武神宫内之道是王青青的。徐灵仪，你这贱人，你看看我，我是卢琼华，你转过头来看看我。卢琼华，多行不义必自毙，一个注定要在烂泥里腐烂的跳梁小丑，如今连让我动怒的资格都不配有了。外面风大，把帘子落下吧，免得惊了腹中胎儿。是，夫人。他连看都不看我一眼，他是甚至不屑于恨我。我是堂堂世子，我绝不能被关在后院当畜生养。他们都抛弃了我，什么都没了。对，令仪曾经那么爱我，只要我求她，她一定会原谅我，一定会收留我的。夫人慢些，雪天地滑，为夫扶你。夫君莫要这般小心翼翼，我又不是泥捏的。不，这不是真的。那个满眼都是我的令仪，怎么会对着别人笑？她本该是我的妻子，那孩子本该是我的，是我亲手把这天大的福分砸碎了。凭什么？那本该是对我百依百顺的令仪，是裴旺抢走了我的一切。裴旺，你这个卑鄙无耻的小偷，你把她还给我，那是我的妻子。这丧家之犬竟还敢来纠缠，绝不能让他惊了令仪和腹中骨肉。风雪太大了，外面有疯子叫嚣，你先扶夫人进去休息，别冻着了。楚怀落得这般下场也是咎由自取。如今我有疼我的夫君，有即将出世的孩儿，他不过是个与我毫不相干的疯子罢了。他进去了，
他连看都不肯看我一眼，我后悔了，灵姨，我真的后悔了。楚怀，上一世你没珍惜，这一世他只属于我。他怎么会知道上一世？难道他也是？完了，我全完了！你到底在说什么？你竟然也……他也重生了，他什么都知道。我自以为握着种来一次的筹码能肆意妄为，原来在他眼里我从头到尾就是个被看穿的小丑。上一世我害死令仪，这一世我又亲手把他推给了裴旺，我连最后一点自欺欺人的念想都被踩得粉碎，我彻底输了，败得干干净净。多行不义，天理昭昭，你的报应，好好受着吧。没了，什么都没了，我的世子之位，我的令仪全没了，我是个彻头彻尾的笑话，我活该下地狱，我错了，把我的命还给我！呸！这疯狗果然跑出来丢人现眼了，公爷有令，抓回去关进柴房，死活不论，按住他！安儿，我的安儿，我裴旺此生有爱妻相伴，有灵儿承欢，终于不再是孤家寡人。上苍待我不薄，我定要护他们母子生生世世周全。我有了最疼我的夫君，有了我们血脉相连的安儿，这安稳幸福的日子，哪怕是用全天下我也不换。恭喜裴大人，恭喜夫人，小公子天庭饱满，骨骼清奇，将来定能如大人一般，成为国之栋梁啊！是极是极，裴府喜天贵子，真乃大喜事。诸位同僚客气了，今日同喜，大家务必尽兴。皇上口谕。裴首府劳苦功高，裴夫人诞育麟子，朕心甚慰，特赐东海夜明珠10对，玉如意2柄，锦缎100匹。另赐赤金香羊脂玉长命锁1枚，愿小公子岁岁平安，长命百岁。微臣戴安儿，叩谢皇上隆恩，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皇上竟亲自给一个刚满月的婴儿赐长命锁，这等殊荣，放眼满朝，裴府可是独一份啊！裴首府的权势荣宠，真可谓是登峰造极了。令爷，你整日在这府里养身子不知道，这几日外边可有天大的热闹看。瞧你这急吼吼的模样，又是哪家惹了你的眼？还能有谁？辅国公府呗！你绝对想不到，那老国公前几日在书房里竟被活活气中风了，如今口眼歪斜，瘫在床上，连句囫囵话都说不出。那些个旁支亲戚一看树倒猢狲落，为了争家产，在府里打得头破血流，辅国公府算是彻底完了。哼，一家子眼盲心瞎的豺狼，往日里那么嚣张，活该遭此报应。善恶到头终有报，也是他们自食恶果。前世辅国公府踩着我的血肉享尽荣华，如今这般落魄，当真是天理昭彰。楚怀，我们之间的恩怨到此彻底清算了。最惨的还是那个楚怀，他如今是彻底疯癫了。听说被锁在破败的偏院里，整日不吃不喝，找了些破布扎了个假人。他天天披头散发的跪在那儿，给假人梳头，嘴里又哭又笑的喊着“令仪，我错了”，跟个地狱里的恶鬼一样。菩萨保佑，幸好你当年及时悬崖勒马，没嫁给那个他，不然现在在这泥潭里挣扎的，可就是你了。是啊，菩萨保佑。信徒裴旺，不求来生富贵，只求神明垂怜，哪怕用我生生世世的命数去换，也求老天让他活过来，让我重来一次。令仪，是我来迟了，若能重来，我绝不会再在暗处怯懦仰望。我拼了这条命，
也要将你从泥潭中拉出，护你岁岁平安。不是梦，那些蚀骨的寒冷和绝望都过去了。上苍听到了我的祈求，这宿命的死局，终是被我生生劈开了一条生路。夫君，怎么眼眶红了？在此处愣神，是在想些什么？在想，我历经千难万险，终于抓住了我的光。裴首府、裴夫人，下官前些日子彻查府库，偶然翻出些旧物，下官深知此物意义非凡，特地亲自送还。只要能巴结上裴首府献上这些破帖，算什么？楚怀已经彻底废了，我绝不能让辅国公府跟着他一起陪葬。恩佑似蛇蛛，前世我将其视作救命稻草，却成了楚怀禁锢我、折磨我的枷锁。如今再见，只觉得无比肮脏恶心。夫人明鉴，下官已将楚怀的疯子死死锁在废院里，连只苍蝇都飞不出来。辅国公府如今与他再无半点干系。东西送到了，辅国公可以滚了。是，下官这就滚。夫人，这些旧物该收归何处库房？过去的东西就全烧了吧，留着晦气。快免礼，赐座。臣妇谢皇后娘娘恩典。本宫早听闻了你的事，世间女子多受困于世俗规矩，遇人不淑也只知忍气吞声。你倒是个通透的，有股子花开堪折直须折，该断则断的大气决绝。这般清醒果敢，当真是这京中女子的典范。娘娘谬赞，臣妇只是觉得女子一生不该只依附于旁人，更不可在烂泥中蹉跎岁月，舍了朽木方能见真金。前世我百般隐忍，换来的是粉身碎骨，今生我敢爱敢恨，才挣得这光明坦途，再不受人轻贱。好一个舍了朽木见真金！来人，将新贡的东珠和玉如意赏给裴夫人。天哪！当初那个被楚家扫地出门的笑话，如今竟成了我们连头都不敢抬、高攀不起的存在。舍不得，再借一瓶告明夫人。往昔种种奚落，皆如过眼云烟。如今，你们全都要跪在我的脚下。一梳梳到尾，二梳白发齐眉，三梳儿孙满堂。令爷，我今日出阁，心中总有些惶恐。你如今与裴守管琴瑟和鸣，羡煞旁人，可有什么秘诀能教教我？婉宁，你记住，这世间的长久姻缘，绝不是靠一味的妥协与隐忍换来的。女子这一生，最要紧的便是自爱二字，唯有自己挺直腰杆，方能赢得真正的敬重与偏爱。不要为了讨好夫家而折断自己的傲骨，更不要委曲求全。你只有先学会珍重自己，活出自己的底气，旁人自然不敢轻贵你分毫。令姨，你的话我记住了，我定会像你一样好好爱自己。这就是我的妻子，她早已不是那个在泥沼中挣扎的弱女子，而是浴火重生、光芒万丈的明珠。能守护这道光，是我陪望此生最大的幸事。夫君，你可还记得这条街？当年我们好像就是在这附近遇见的。如今能与心爱之人像寻常夫妻般手牵手闲逛，哪怕只是看着这市井烟火，都觉得甜到心坎里了。自然记得，只要是关于你的事，哪怕是细枝末节，我也一件都不会忘。老板，拿这块带字的，尝尝看，如今这带字的糖还苦不苦了？是你，我想起来了，小时候有个调皮的小哥哥给我一块带字的饴糖，我嫌那红色的染料发苦，委屈地坐在街边哇哇大哭。
原来那个打小就爱捉弄我，却又总在暗中塞给我糕点的小哥哥，竟然是他。好啊，原来当年那个拿苦字糖骗我吃，害我当街哭的坏小子就是你。亏我当时还以为遇到小霸王。谁叫你小时候那般娇气可爱，逗你哭完，我又跑去给你买了整整1包甜糯米糕赔罪，你倒是把这茬忘得干净。傻丫头，兜兜转转这么多年，我终于找回了我的小青梅，往后余生再也不会让你掉一滴眼泪。是楚怀。听到这个曾经让我恨之入骨、夜不能寐的声音，我心里竟然再生不出一丝涟漪。原来真正的不在乎，不是咬牙切齿的诅咒，而是连恨都没有了。他与我不过是这漫天风雪中最微不足道的一粒尘埃，甚至不配让我多看一眼。这阴魂不散的疯子，绝不能让他再扫了令仪的兴致，更不能让他再扰了他的清静。外面风雪大了，若是觉得丑，我这就命车夫换条路走。不必麻烦，不过是些无关紧要的杂音罢了，不值当绕路。曾经深陷泥潭、满心仇恨的我，竟也能拥有这般圆满的余生。权倾朝血却待我如初的夫君，膝下承欢的儿女，这一世我终究是赢了。这不是当年我随手捡来送给那个在街角哭鼻子的男孩的石头吗？你竟一直留着。这颗石头是我年少岁月里唯一的光，更是我此生认定的信物。这天下权势皆可抛，唯有你是我生生世世的贪恋。令仪，此生有你，再无所求。夫君，岁岁常相见。